强制使用合理追踪应用程序或便携器登记进入高人流量场所的规定，提早两个星期在本月17号全面实行。全岛多个民众俱乐部出现了前来领取新便携器或是更换便携器的排队人龙。记者李一华报道。上港民众俱乐部中午时分出现长长排队人龙，队伍一度甚至长到需要绕一圈。由于排队人数众多，公众需等待20到30分钟才能领取或更换便携器。来换新的，因为好像没有电池了，因为这么有需要提早，连我工作面也是开始要用了，所以才拿。拜六礼拜应该会比较多人，大多数的人都会利用没有做工的时间来换取这些东西。没有想到今天会有这么多人，所以排队了差不多15分钟了。把现在emphasize on 这个多根需要用这个，连我们就可以来拿了。记者也走访了慈源民众俱乐部以及巴耶利巴高文民众俱乐部，工作人员透露，过去几个星期的领取站其实没什么人潮，不过自从政府星期二宣布提前落实合力追踪登录后，越来越多公众陆续前来民众俱乐部领取或为没电的便携器进行更换。假如这个换电池的东西可以我们自己换的话，就会很方便。他没有 battery 的时候，我们很多地方不能去，又不可以用 IC， 这样子的话我们会造成我们很大不方便。这个是比较方便啦，因为我们有时候不用用手机，要去 app 比较麻烦啦。这个你进那个库，你就 scan 一下子，它就过了，马上。公众也应该在条例正式实施前检查合力追踪便携器的电池，如果还有电，便携器每30秒到1分钟就会闪起绿灯，如果坏了则会闪起红灯或没有亮灯。另外一个方式就是放到 Safe Entry 感应器时，感应器发出声响并闪起绿灯，就代表便携器还可使用。新传媒新闻记者李怡桦报道。